Hello，大家好，我是 DP。今天我们来聊一聊 Docker 版的 Cloud Code。最近呢，我在学习 Cloud Code，我发现对很多新手玩家来说，就是开发环境是一个痛点。然后呢，Docker 版可以很好的规避这一个点，所以我就录了这期视频，跟大家来分享一下 Docker 版的 Cloud Code 的安装和使用的一些相关的知识。首先我们进入准备环节，首先你需要安装好 Docker 在你本地，因为 Docker 相关安装视频比较多，大家自行搜索吧。然后接着你需要打开 dprt.lab00.com， 在这边直接搜索 code 就好，就可以看到 Cloud Code 这个视频这个标题，然后后面会有一个链接，把这个链接打开，就到了我分享的这么一个文档。OK， 文档打开以后，你需要知道的是，这个视频所需要的所有的资源都在这个文档里可以找到。我们现在来一个一个的来看。首先我们需要把 Docker 镜像导入到我们 Docker 本地，怎么做呢？我这边提供了3个方法。第一个是，如果你的 Docker 可以用，你直接用这个 Docker pull 命令就可以把这个镜像读下来。然后这个镜像我说明一下，它用的是 Cloud Code 的 1.0.81 版本，这个版本在我录视频的时候是 OK 的，是最新版。然后第二个方法，我们先打开一个网盘，跨个网盘，这边这个分享文件我们进去。第二个方法就是 Dockerfile， 这个 Dockerfile 是什么我就不做解释，如果你知道，你就知道用这2个文件可以构建出我这边的这个镜像是一样的。然后如果前2个你都不知道怎么去操作的，没关系，我们用第3种方法，就是从网盘下载镜像文件，把镜像文件导入到你的本地 Docker， 一共有2个文件。第一个是未压缩的镜像文件，就是 1.4 个 G， 你下来就直接就能用。第二个是压缩的镜像文件，需要做一步解压缩，是500多兆。如果你知道怎么解压缩，你就下这个，可以省一点带宽。如果你不知道怎么解压缩，你就直接下这个。然后这2个文件需要改名，我这边就假设大家已经下载好了，那么你就看到这2个文件的名字。这个文件是把后面的 exe 就括号里删除，把 exe 改成 tir，这个是把括号里删除改成 tir.gz， 为什么呢？因为跨个网盘会删除镜像文件，所以我们做这么一个尝试。是这样，这边假设大家已经下载好这个镜像文件，并且已经得到了这个点 tir 这个文件，下面我们来尝试导入这个镜像。首先你需要到达你这个镜像存储的位置，输入 cd 把这个文件拖入这个命令行，然后把最后面这个文件名部分完全删除掉，然后回车，你就进入到这个文件夹了。然后下面用什么命令呢？我们回到这个文档，第一个命令在这儿，就在这个地方。然后仔细看，它后面的这个就是你的这个镜像文件的这个名字，所以我们已经进入到这个文件夹，然后我们就可以运行这个命令，把这个完整复制下来，然后进入到命令行。好的，花了一点时间，它就完成了读取。读取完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回到这个文档。第2步，我们来查看这个镜像有没有读取成功，复制这个就第2个 docker 命令。然后这边你可以看到这一行，就是这个镜像已经读取成功了，它是这么一个名字，然后它是 1.0.81， 代表的它是Cloud Code 1.0.81 这个版本。下面我们需要新建一个文件夹，在你电脑的任意位置新建一个文件夹，比如说我就是在这个位置新建了这个叫 cc-test-01 这个文件夹，然后把这个文件夹拖入你的命令行，它就会得到这个文件夹的路径，把这个路径给它完整的复制下来。因为我这边用的是 Mac， 如果你在 Windows 下的话，可能和我不太一样，但是方法是一样的。把这个路径复制下来，我们一会有用。好的，我们继续。到这里，所有的准备阶段已经结束了。OK， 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把刚刚导入的这个 Docker 镜像给它跑起来。那我们需要怎么做呢？首先打开这个文档，找到第3个命令，把这个命令完整的复制下来，然后在本地开一个记事本，然后像我一样把上面这个工作目录的这个就是你项目文件将来要存放的地址的这个路径，在这边做一个替换，把它替换掉。然后后面这个是在 Docker 容器里使用的这个位置，这个建议你不要做修改，或者在以后的项目里再做修改。这个视频跟我保持一样。然后这边多说一下，这个是这个镜像的名字，如果你使用的是 Docker pull 的话，
那么你的镜像的名字是这个，前面有一个 lab00斜杠在前面，这个地方要改一下。然后视频里如果跟我一样是直接本地导入的话，就用这个命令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现在复制这个改好的命令，进入命令行把它贴进去，然后我们敲一个回车。好的，这个容器就已经跑起来了，这边这行就代表容器运行是成功的。下面我们需要来使用这个容器，然后会牵扯到一些命令，不要着急，我们来接着看。首先我们要看这个容器当前的一个状态，那我们用哪一个命令呢？你一定想到了，回到这里面复制第4个命令。这个命令的用途是查看所有已经存在的容器的列表。好，这边就出来了，这边你可以看到这是我们的这个就是刚刚新建这个容器，这是它的名字，然后重点看这2个状态，这个是它是什么时候新建的，这个是它是什么时候启动的。然后我们现在不要让它启动，为什么呢？我要模拟你每一次开机的状态，所以我用一个命令把它停掉。好的，现在容器停止下来了，我再运行一次查看容器列表的那个命令，你就可以看到，同样是这个容器在这儿，注意看它这个 stats 这一行在这儿，它这边就是一个停止的标志，就是如果你每次开机的时候，或者说你准备开发的时候，它一般是一个停止的状态，所以我们现在要把这个容器启动起来。那么聪明的你一定想到了，就是在第5个命令，就是 doc_star 后面可以跟容器的名称或者容器的 ID， 我们这次用容器的 ID 来做一个演示。然后这边容器的 ID 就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它的那个 ID 是没有变化的，就是你每一次新建它都会给你一个独立的 ID， 然后这样你运行一下，然后聪明的你一定想到了，我们再来查看一次，这边就可以看到这个容器已经跑起来了。这个容器跑起来以后，代表它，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电脑，它已经运行了，那我们就可以登录这个电脑来进行一些操作。下面我们要进入这个容器，那么我们进入容器呢，就用这个命令，这个命令中间这块就是这个容器的这个 ID， 我们一会把这个 ID 给它替换掉，然后把这个命令先复制到这边，然后复制这个容器的 ID， 然后把这个 ID 给它删除掉，换成这个。然后具体的命令就是这样，你不需要去理解，我也不想讲的过细，然后先这样来，如果有需要用 AI 自己去让它给你解释这个命令就好了。然后我们就进入这个容器，进入这个容器以后，它就变成了另外一种命令行，你有看到这边有变化，对不对？然后我们下面来做什么呢？我们下面来查一下 Cloud Code 的一个信息。第7个命令，查看 Cloud Code 的版本。现在我们进入容器，代表我们进入了安装 Cloud Code 的这台电脑。假设你这样去理解它，然后我们只要输入这行命令就可以看到 Cloud Code 1.0.81 已经在跑了。到这一步就代表你的 Cloud Code 在这个容器内安装成功，并且你已经可以通过命令进入这个容器去使用。然后后面你就可以接上各种各样的教程里说的那个 Cloud Code 的命令。然后正常如果你要使用 Cloud Code 这边我给了2个使用场景。首先你要 CD 到你的工作目录去，然后我们这边来看一下 CD 斜杠，按2下 Tab， 按一下就行。然后在这边你可以看到这个了吗？我们已经把它挂到根目录了，所以我们把这个放在这儿，这样我们就进入了这个目录。我们打 pwd 代表我们进来了。然后这时候你有2个选择，直接输入 Cloud， 这样回车你就可以启动这个项目。然后还有一个方法，你如果是国内用户，有可能需要用到中转，那么这个时候你就需要复制这一行。这行命令呢要着重讲一下，我把它复制过来。首先把这个换成你中转的 APR 的地址，然后把这个换成你中转的 key。注意这中间是有空格的，一共有这边可以改成一个空格，然后把这个复制下来，在这边敲一下回车启动。这个 Cloud 中转模式就启动了。所以 Cloud 我们讲了2种模式，一个是官方订阅的模式启动，一个是中转模式启动，根据你的实际情况来。到这里为止 Cloud 已经用起来了。下面呢我们来看看 VS Code 怎么和 Cloud 结合，使用 Docker 容器的这个方式。好的，首先我把那个 Cloud Code 启动起来了，这边我用的信息是假的，所以这个 APR 我是调用不了的，但是我们只做演示，不去跟 APR 交互的话是没有任何问题的。
然后我们首先看一下这边，我输入 IDE， 这边是看不到 IDE 的，但是实际上我的这个 VS Code 是已经启动了的，并且我已经安装了那个 Cloud Code for VS Code 这个插件。同时大家也顺便装一下 dev container 这个插件，因为我们是在容器里运行的。然后这边我也打开了 cc-test01 这个文件，假设如果 IDE 是通的话，它这边应该是可以看到这个 VS Code， 但实际上它是看不到的。那么怎么办呢？我们需要在 VS Code 里面把那个 Docker 容器打开一下，所以我们只需要输入这个命令，然后选第一个就是 dev container attach 已经运行的 Docker container， 把这个选择一下，然后这边会列出你已经运行的 container， 选第一个，这样我们就进去了。好的，这边我们就把那个 dev container 的那个 VS Code 跑起来了，也进入到了这个相同的这个路径。这个时候切换到命令行，输入 IDE， 这边就可以看到 VS Code， 然后这样就可以把它激活。激活以后，那个 IDE 和这个Cloud Code 就已经打通了。当然，你也可以使用那个这边的命令行模式，在 VS Code 里面的命令行来做一个打通。其实这个等同是一样的。OK， 我们最后做一个比较简单的总结。首先 ，Docker 版的 Cloud Code 对新手来说比较友好，因为它解决了很多不必要的配置的问题，所以这是我录这期视频的一个原因。然后呢 ，Docker 版的 Cloud Code 它只把了当前工作目录传了进来，也就是说 Cloud 只有当前工作这个目录的这个读写和操作权限，相对来说是安全一点的。然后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想到，这个 Docker 版的 Cloud Code 这个 container 我们给它跑起来以后，它其实是一个大环境，您可以把它理解成一个电脑，它已经拥有了 Cloud Code 所需要的所有的基础环境。然后它是一个很好的起点，比如说你以后想安装 CCR 或者什么，你都可以在这边就直接进行安装。您可以把它理解成一台电脑。然后甚至我们可以引申一点 ，Docker 版的 Cloud Code 还可以做什么呢？你可以把它装在你的 NAS 或者你的服务器上，然后你直接远程进入 Docker 的 container， 然后进行编程、发布，这些都是当前 Cloud Code 可以做得到的，就是技术上是没有问题的。OK， 好的，这就是这一期 Docker 版 Cloud Code 相关视频的全部内容。稍后将发布一个 Cloud Code 的实战的一个相关视频。如果你对 Cloud Code 有兴趣，特别是 Cloud Code 的新手同学，可以订阅一下或者关注一下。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请帮忙点赞和转发。如果你有相同的经验想要分享或者遇到相关问题，欢迎留言。我是 DP，谢谢。